迎收看有趣有用屁话少道有车问答节目啊，我是主持人李三枝。本周在车圈里面最火热的事情，莫过于小鹏车主的维权事件了。为什么维权？7月9号刚交的定金，完全不知道发布新款。7月10号推出了一个新款车型，2020款的 G3，续航里程数比老款的多170公里，刹车转向也升级了，价格只贵了2000块钱。立马大家就不干了。大家知道买车，我之前说过，买电动车就像买电子产品一样，更新换代很快。但是，一般电子产品更新换代，我也会告诉你，对吧？大概什么时候更新换代，大概能升级成什么样，这件事情就7月9号我也没有告诉你，你也不知道。突然第2天以后，你的车就不说这个卖不卖啊，立马心里面就凉了一截。里程数本来就没有多花多少钱，里程数突然比新款车主要少170公里啊，所以很多人就不干了。我们的粉丝里面呢，也有准的小鹏车主，就是在7月10号之前交了定金的。我们采访一下这位车主，看一看准车主是怎么看待这件事情。哎，你好，你好。哎，你好，你好。我老鼠，我刚好就是我们这期节目拍到了这个问题，你作为车主呢，我们想问你几个问题，好吧？啊，好的，好的。哎，好。然后是这样啊，就是我想问一下，你这个车大概是什么时候买的？我这个车刚提也就2-3个月。然后当时提车，我还特意问了有没有这个更高续航版本啊？结果吧，到现在那个10月10号那天，我知道有高续航的版本的时候，我都傻了，价格没变多少，续航多了这么多。搁谁也受不了。心里主要是不平衡。对，就是你觉得他发布了这个新款了以后，对于老车主，除了心理不平衡以外，还有什么影响吗？还有影响，肯定就是续航的问题嘛。你一个300多公里的车，你新版本现在就是500多公里，对吧？一个是续航的问题，它肯定会对二手车残值造成影响嘛。我买车不能赔钱吧，是吧？我才提了刚2到3个月，就非常的难受。明白，因为我知道你这个车平时还是在银川用，对吧？你用这个车过程中，你觉得小鹏这辆车用起来感觉怎么样？小鹏这个车用起来，其实最主要当时买它还是因为外观啊，颜值高，而且科技配置的话也是比较好的，因为是自动泊车嘛。然后价格也合适，在城区里开车代步都够用了。就是整个车还是比较满意的，但是对于他们现在的这种销售策略，你觉得对你伤害比较大？就是比较坑。明白。对，比较坑。那如果说你作为这个车的买家，你希望官方怎么解决这件事情？你觉得是比较合理的？因为还是比较看重续航嘛。主要是如果可以的话，还是想要一个电池能够升级，加价都没有关系，或者是加价换购这个新车也是可以的，大概是基本是这样啊。就是新款一出来以后，立马不想要老款了，对吧？太坑了。好的。落差太大了。好的，赵先生，我们会把你的这个消息会告诉广大网友的，还有很多网友会支持你的。好的，那就这样啊，好，谢谢，再见。再见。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老鼠快播。大家在微博呀、私信后台都特别关注一件事情，不是关于我的，是关于狗哥的排气有没有改好。狗哥的排气很早就需要改了，但是真的是特别忙。然后呢，广告，然后再加日常的节目，还有电影的筹划，狗哥都在忙，因为狗哥是管我们整个公司的内容。内容公司狗哥是老大，所以狗哥的排气改装时间应该在8月份，到时候大家可能有1-2期见不到狗哥，那个时候狗哥就在改排气中啊。第二件事情呢，是我之前做过一期摩托车的节目，哈雷的 X48 车很帅，然后也很有劲，但是我真实在使用的过程中发现，这台车它其实不太适合在北京开。我每天都走那个清河那个河边啊，特别的堵，整个热量真的让我现在我大腿内侧都是痱子。所以什么情况呢？我打算把这辆 X48 爱车换掉。如果手里面有印第安或者是宝马的 9T 的朋友，可以通过邮箱联系我，我们可以置换。
如果是你想买这辆车的话呢，也可以通过邮箱添加，我们可以好好的聊一聊。谢谢大家。微信网友 WO 啊，他的名字叫 WO。我的车是14款的丰田86，现在轻踩制动踏板，踏板处有橡胶摩擦的声音，我也说不太清楚，不是刹车片和刹车盘的声音，就是刹车踏板的异响。之前问过修理工，师傅告诉我是刹车踏板那根杆跟橡胶之间摩擦的声音，说打点黄油就好了。老鼠哥，你有这方面的经验吗？回答这位客官老爷的问题之前，先给大家讲一个段子，说一个男的，然后呢就是身体老感觉不舒服，就去医院去检查，就问医生就问他说什么病啊，小伙子？说我这在家没事，我一出门穿上衣服，老感觉呼吸困难，有人像扼住了我的咽喉，然后背后老凉飕飕的，怎么回事？医生给他开那个病历上面写的毛衣穿反了。为什么要讲这个段子？就是我们有时候刹车踏板、油门踏板会卡滞，会产生异响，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大家经常忽视，就是有的时候我们用那个车内啊使用的过程中，怕把这个底板闹脏了，会用一个什么东西呢？剪的这一个脚垫儿，这个剪的这个脚垫儿呢，它没有办法完全固定在这个底板上面。就会你在下车的时候啊，有时候上车脚来回动的时候，会让这个脚垫位移。这脚垫往前挤的时候，它这个边边角角就有可能会陷在脚踏板中间这个间隙里面，因为它不是完全密封的，它下面有个间隙的。在这个间隙里面，你就会发现，哎，刹车变死了啊，油门踏板变死了。真实的故事啊，我一朋友之前借我的车，开出去大概就10分钟，就说：“叔哥，你这个刹车踏板踩不动。”感觉踩不死，你这刹车是不是坏？我说你这样，你低头你看看是不是那个脚垫塞进去，因为我那个车的脚垫就是剪的那个脚垫，如果你把它拉回来以后就塞在里面了。所以先把这个最常见的问题排除掉。异响主要来自于2个方面，因为它不是加速踏板，它是制动踏板。制动踏板里面有的时候我们在踩刹车的时候有那种滋滋滋很尖锐的那种声音，听起来有点像橡胶摩擦的声音，但实际上不是橡胶的声音，是什么？是刹车踏板里面它有一个回位弹簧。为什么有回位弹簧？很简单的道理，你把刹车踩下去以后，它得回来，对吧？回来这个力量不是助力泵给的，而是弹簧，下面有一个弹簧。弹簧如果遇水，时间太长老化生锈，就会有吱吱吱吱的声音，非常非常难听啊。然后第2种情况呢是，这个回位弹簧没有生锈，也没有问题，甚至是新换的，还是发现踩下去以后异响。这样的异响一般就来自于这个真空助力泵啊，就是我踩刹车的时候，这个力量要传递到各个轮子的这个油液里面。那这个力量是谁来转变，谁来把它变大的呢？就是在你脚踏板正后方的这个助力泵。这助力泵如果密封不是特别好，老化了，或者说使用年限太长，就会有异响的问题。就从这2个方面去排除，一定能把你的问题解决掉。这是给我们充值的客官老爷叫 Kim VC， 本人是一个80后的已婚日系粉，更是本田粉丝。现在有一辆13年的斯铂瑞 2.0， 当时看中的就是这个车的悬架是双叉臂多连杆，后期但是发现这辆车的动力真的是肉的尿鸡。考虑换一个同年限的斯铂瑞 2.4 Type S， 看了鼠哥那一期思域 SI 以后又心动了，然后就对比了一下，发现斯铂瑞的发动机是 K24Y5， 思域 SI 的是 K24Y6， 这2款车到底怎么选？发了几次都没有被选中，希望这一次能被鼠哥翻牌。能看出来啊，这位老哥是一个不折不扣的本田粉丝。之前2.0的斯铂瑞，现在想要换成2.4的斯铂瑞，或者2.4的思域 SI。这一期思域 SI 这期我做过节目啊，做完以后非常高兴啊，整个耳朵感觉都高潮那种感觉。如果没有看过这期节目的朋友，可以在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思域 SI 看一看啊。我们先说一下 SI 这辆车，其实它跟 R36 EVO 9代有点类似。这辆车没有了，所以它很多的时候卖的是情怀啊。咱们不得不说啊，车是很好，但是它现在这个售价呢有一点情怀了。你想一想啊，6速手动挡2.43cc VTEC 的这个发动机，前桥呢带一个 LSD 的1位的一个差速器，就整个这一套东西下来以后呢，已经过去4年多了，在二手车市场里面15、16万车价。当年这辆车多少钱啊？办起来不到20，现在还要卖到15、16。所以先说一下这辆车更多的价值是它的收藏价值和情怀。
手动挡的车开起来跟自动挡的差距真是非常非常大的。两款发动机我们可以说大差不差啊，一个是 K24Y5，一个是 K24Y6，Y6 是从那个国外美版的 Z7 改良过来的，一个201匹马力，一个207匹马力，匹数上面感觉都没有什么差距，都能报 Tech， 但是就因为有了这个 FD2 的波箱和你不安分左脚这个配合，哎呦，在赛道里面开起来那种感觉特别享受。但是回到正题，我们绝大多数人买车还是为了家用，对吧？我想要更好的动力 ，K24Y5 已经够用了。大件儿都跟你差不太多的基础之上，我车比你长，斯铂瑞比思域 SI 要长，内饰的配置要比思域 SI 也高出一截。最重要的什么，兄弟们，售价 ，SI 的价格用它的2/3就可以买到一辆12、13年的2.4的斯铂瑞。所以你想一想，站在性价比角度，你就不要去考虑思域 SI 了，那是情怀党的玩物。不过有一点呢，必须要跟大家说一下啊，就是，SI 这辆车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是 CKD 进来，就是整装进口那种感觉啊，国内就进行那个组装，所以这辆车油耗特别低，这辆车我开出来油耗就9点几个油。而自动挡的斯铂瑞呢，在市区里面的油耗平均在10个油上下吧。但是我发现斯铂瑞二手车有一个特点，就有一些车主之前激烈驾驶，把箱子可能工况不是特别好，就变速箱的工况不是特别好，所以它油耗特别高。我见过斯铂瑞，就是整个车没有撞过，也没有大修过，油耗12到14个之间。所以买斯铂瑞之前记住看一下历史油耗啊，这一点还挺重要的。大家都知道，开车不喝酒，喝酒不开车，这是安全驾驶里面的第一位。除了酒这个东西我们开车的时候绝对不能沾以外，还有一些食物大家一定要注意啊。这些食物当你食用过后，当交警叔叔在检测你是否有酒驾的时候，也可能吹出比较高的指标哦。我们看看这个视频。吃了别吃了，开车不让吃东西，知道吧？安全带系好了，一直追啊！哎，擦出来，擦出来。刚吃的那个饼，那黑的。测试出来是25，有意义吗？没有，这是没有喝酒，3天没喝了，基本上。我因为出来自驾游嘛，为了安全嘛，不喝酒。咋能吹出来呢？真吃那点东西，我是真没喝酒。来，我现场吃啊！我看我吃了。这里边含酒精了，这里边有个食用酒精。别喝水啊！啊。1天65。哎，擦出来，擦出来。今日头条网友叫 L 鼠哥有一个问题一直搞不明白，还请赐教。本田的 VTEC 到底是什么原理？和某些品牌的 VVL、VVT 的机构，它的原理有什么区别？为什么本田的 VTEC 大家都会喊 VTEC is the best？ 我没有开过这样的车，不知道什么感觉，还希望能给我科普一下，万分感谢。这位兄弟问到这个问题，算是发动机原理上面的啊。大家知道，发动机有2大机构啊，5大系统，在这2大机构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机构，就是配气机构。你刚才问到这3个技术都是配气机构里面的，我们来说一下哈。这种上学时候当时学的。VTEC 的工作原理其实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的复杂啊。其实它上面有一个小的一个电机，然后它控制什么呢？我们先看看右侧这张图，这个是普通不带 VTEC 车的配气系统，上面有个凸轮轴，然后上面带着这个凸轮、摇臂、气门弹簧、气门，这是正常的，它不会变。VTEC 发动机的凸轮轴，你可以注意到两侧这2个黑色的小圈圈，中间有个灰色的大圈圈。这个灰色的这个大的凸轮轴，它的这个凸轮的这个顶角就比较大。它这个角度大了以后呢，它把下面这个气门顶开的开度就会更大。这就是我们常说那个气门的生成啊。就是当爆 TEC 的时候，为什么声音会发生变化？就是因为这根高速度凸轮，就是因为当它介入工作的时候，它把这个气门的开度顶得更大了。排气的声音自然而然就会发生变化，这是我们经常就尖叫的时刻，5000转以上，这个凸轮就介入了。这是 VTEC， 然后呢，这是 VVL 啊 ，VVL 这东西老坏啊，有 VVL 的车，这
8万公里往上，老要修这个电机 ，VVL 坏了就特别的费油。它是一个什么原理呢？其实说白了，它也是来控制这个气门的开度的。我们可以注意到，它有2个开度，第一个开度，第2个开度。它是怎么实现呢？它没有多余的中间那一根高角度的凸轮了，它是什么东西？它通过一个电机，这个电机特别容易坏。我就不说具体哪款车了啊，这电机特别容易坏。通过电机控制这个齿轮，通过齿轮去带动这个摇臂，改变摇臂的角度。摇臂的角度改变了以后，凸轮碰到摇臂以后，就会改变下面气门的打开的这个行程啊。所以说白了，跟那个 VTEC 的意义是一样的，但是工作原理不太一样。最后一个呢是 VVTi 啊，其实这是一个 DVVTi， 就是它是进气和排气端都有这个系统啊。我们来说说它的工作原理是什么？它并不是在气门上面做手脚，它是在凸轮轴方面做手脚。我们可以注意到，这是凸轮轴啊，旁边这边有一个大飞轮，然后在这飞轮这个里面呢，它有一个机构，这个机构是来干什么呢？这个机构一转，里面这个凸轮轴的这个角度就产生变化了。我不去改变这个气门的深沉了，我不去改变气门的这个角度了，不改变，改变什么呢？改变进气和排气的时间。通过你现在发动机的转速，通过你现在的车速，给电脑一个信号，电脑去判断我现在这个角度是要提前了还是要延后了。那这个东西挺常见的。这3套就是可以说是配气机构的技术，都是为了解决一个问题，一句话可以概述：节省油耗。啊，省油，提高动力啊！希望我能解释清楚。微博网友米兰的昌盛777，鼠哥你好呀！本人今年刚拿到驾照，整了一辆11款的2手75000公里的雪佛兰艾维欧 1.4 SI， 先带步。现在有个问题，这辆车跑起来的时候右转向特别重，过弯的时候呢感觉特别明显，但是停下车左右打方向的时候差距又不是特别大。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求翻牌，又是一个类似排固的问题啊。我们先说一下这款车啊，11款的2手艾维欧啊，雪佛兰艾维欧75000公里 1.4 的。我们先来大家猜一猜价格，这辆车大概卖多少钱啊？二手车售价呢，大概在23000块钱到25000块钱不等。这辆小车说实话啊，因为已经有8年车龄，你想想8年以前的车现在都不是特别好看，但艾维欧这车还算是比较耐看。啊，代步起来不错。2个缺点啊，大家记一下。第一个1.4的车比较费油，这车能跑到10个油。第二个是什么呢？第二个就是整个车的内饰异响也比较多，这算是雪佛兰当年的一个通病吧。再回到你这个问题上面啊，就是我自己啊，我也曾经有一辆车，宝马的134，左边打轮特别的轻啊，左边打轮特别轻，右边打轮特别重。但我知道原因是什么，因为我那个轮胎被别人给扎了，扎完以后呢，我只换了1条胎。就会导致左右两侧轮胎的新旧程度不一样，跟地的摩擦力不一样，就会导致一边重一边轻，这是比较常见的。还有一种呢，就是4轮定位没有做好。4轮定位因为就是它会有一个竖角啊，前轮都有几个角度，如果这几个角度左右两边不一样，也会导致转向机左右打轮的时候。而且你通过你的描述，我觉得你这个可能性是比较大的。你这辆车这个可能性比较大的，所以先看轮胎，再去检查一下4轮定位。如果这2个都没有问题的话，绝大多数的可能性就出现在转向机和转向柱上面。因为什么呢？转向机啊，它是有一定寿命，如果转向机太长时间没有保养，老化渗漏严重，会导致类似的问题。还有一个呢，就是转向柱，其实这个东西大家觉得它好像能一辈子不换，其实不是的啊。基本上在10万公里左右的时候，转向柱很多转向柱，你看锈的啊就已经不行了。整个打轮的时候，你会发现方向不准，而且方向有很大的框量，就要从这一块往下去看了。剩下的其实转向出现问题的地方比较多的，比如说衬套啊，很多的球笼啊，都会出现类似的问题。但是通过我给你说的这4个项目，先去排查。有绝大多数的几率可以把问题解决掉，希望可以帮助到。Hello， 各位客官老爷好，欢迎与葡萄一起进入今天的抽奖时间。上一期问题的正确答案呢，我手上这一款 T 恤上的宝马车型，它是E46M3，恭喜我们这几位大兄弟。
这次中奖啊，真的太超值了，每人获得一件全网限量400件的 T 恤。恭喜恭喜！本期问题是在上一期阿斯克节目中，老鼠提到的 1.4T 的尚酷，它的发动机型号是什么呢？我们这一期为大家准备的礼品，噔噔噔噔，小龙虾。现在呢是小龙虾肉质最饱满的时候，大家一定不要错过我们的哟吼吼小龙虾，已经在我们李老鼠说车官方店正式上线了。别瞎忙了，看着节目吃点有意思的吧，哟吼吼！我们下期再见，拜拜。